还有蒸蛋，哇，啊，今天还打肥。酱不蟹。生蚝，这个是红龙，今天红龙虾身上不红了。今天的肉是白色的。丈母娘串串虾，带口的。准备。
贵妃杯。这个是大的。这是西龙虾。哇，这肉好肥呀！吃呗。先来这个是鲍鱼切片儿。海胆。大闸虾。
这个是大富贵虾。